传统洗衣机衣服混洗容易造成交叉感染，长虹洁立方多筒洗衣机 TP 环保材质，小身材大容量，满足您的日常需求。桶底出水口设计，轻松排水，简易操作面板旋钮式操作，15分钟可洗涤定时，蓝光覆盖，深层抑菌，仿生手洗不伤衣，赠送沥水篮，安装便捷，1到15分钟沥水定时，轻松快捷，断电保护设计，安全省心，再次放置即可开启洗涤。儿童衣物、袜子分开清洗，有效避免细菌交叉感染，呵护您和家人的健康。身材小巧，便于收纳，不占空间。长虹洁立方多筒洗衣机，尽享舒适生活。